我拿高压水枪冲就是了。啊，你看这随便一冲就打弯掉了。有老铁说了，我的空调脏了，我自己洗一下就 OK 了嘛，我自来水管冲一冲就可以了，水压很小，你也冲不掉那个灰尘。那么也有老铁说，我拿高压水枪冲就是了啊，我拿高压水枪冲就是了。其实的话怎么说呢？你冲的话也要分角度，角度不对的话会把里面的翅片的话全部打歪掉。我们这个就是一个交换器的一个翅片，我们现在对比一下，我们把这个拿起来啊，放这里洗一下看看。啊，这是我们的翅片，就是模拟我们一个外机啊。我们洗的话，主要是洗这些东西啊，包括后面这些东西。假如这个空调已经拆下来了，那么你就这样清洗啊。你看，这随便一冲就打弯掉了啊。这样一冲的话就打弯掉了啊。我们这样垂直啊，垂直它就不会打坏。这个空调呢，如果装在墙上，你这样洗的话是根本不现实的，就没有这个位置给你洗。那么我豆哥想了一个办法，啊，这边的话有一个转弯90度的枪头，我们拆下来看看，把这个短枪头拿下来。我自己做这个枪头，这个是在90度转弯的，可以这样转过来啊。我们现在装起来看看，啊，这样一扭就装好了。我们装在墙上不是只有10几公分吗？这个水枪的话也只有10公分就够了，我们洗下看看。啊，老铁们看看，这样的话就不会打坏翅片，非常的完美，非常的漂亮啊，这样就非常的好了。所以说我这个90度转弯的枪头还是非常有用处的啊。啊，老铁们看看，这一下子打弯掉了，啊，全部打坏掉了，对不对？搞这些东西的话呢，不需要足够的技术，要有足够的经验就可以了。